听说我们公司有粉丝啊，特别从桃园下来。梅开板手就有了，22号。我在录影呢，22号。22号，梅花板手22号。什么叫梅花板手22号？就这一个，不是血滴子，是梅花板手22号。对 ，OK。那特别从桃园下来更换了这一个我们的后油壁铁套，使用哈瑞斯强化型的一个套件。那这个因为在阿翔之前有做一些解释，所以最近来换的人是很多。那事实上如果大家觉得价钱上比较高价的话，其实可以更换所谓的这个副厂件当然也有原厂件。如果用原厂件，倒不如就用强化件就好。那再来的话，因为避震器老旧，所以更换后避震器2支总成件。那目前可以看到阿翔这个在做这个前轮定位的，算是4轮定位，因为我们没有单做前轮定位，但拖曳梁设计后面没有办法做调整。那很多人会问我说，是不是可以做定位？当然可以，在这一个锁螺丝的部分，事实上是有角度硅垫片可以做使用的，我们都有在做安装。所以有些客户可能是因为钣金的问题，所以导致说偏斜，或者是因为想要改一些海拉风大角度的，也都可以做服务，向各位推荐，感谢各位。